哎、欸，有没有吃大笨羊的？没有。我来。男生不要了，哎呦，肚子，好不好？男生不要，好不好？真的有他们男生不要哈，不是只有我讲，有人反对我们就是。后面有个美女哈，那个桃园的了哈，好了。啊，南坎哈，南坎。他中立的啦。中立的啦，做中立。他南坎上车对呀、啊。中山的啦。那个你先洗一下牌吧。啊，洗一下牌，抽一支就好了。看看没有，你只抽一张而已，你抽太多张会打起来。没有，你就是。所以要约，要先跟你讲，对。然后你要排班，对不对？对。要做什么？要排班？看什么？取材的。我们要三个人出去玩啦、啊，要去的。器材的，是不是？要上去团啦。上新团。什么团？他现在比赛好几了。医师、律师跟那个。是啊，你的条件是什么啊？你讲一下那个，帮你宣传一下。嗯，不知道。不知道。反正就是要快活着好，活着是活着。企业家、医师、律师那个滚脑筋啊！医师、律师跟拳头师嘛，三师嘛。拳头师。滚脑筋啊！哇，好冷啊！赶快抽！好冷一下。好，抽一支哈。那个三好，他讲哎，那个梅花六啊，没有啊，上下互讲，多少啊？梅花六，来，啊你要捐出来，还是要送给直接送给女生呢？看东西啊，看东西啊，五百元以上捐出来啊，算十一枚，这个礼物又没有很有价值，穿着大家都知道。